夏天露肉的季节马上就要到了，不怪自己没能在最后这个时机好好减肥，怪只怪 Costco 的美食太多，根本跳不过来。这么多低卡又美味的食物，你值得拥有。这个四月逛 Costco 春季必买清单，超赞食品推荐给大家。一、意大利海鲜汤，这款意大利红烩海鲜汤已经火出圈了，高蛋白低脂肪，绝对是减肥好帮手。汤包可以直接隔水加热，回家随手一煮就有好吃的了。另外你可以加入一份意大利面，稍微加点水稀释，一份便捷又丰富的晚餐就成了。二、有机豆腐，养生怎么能少得了豆腐，一款很香的有机老豆腐推荐给大家。在我们中式美食里，豆腐很百搭，做法多样，搭配其他食材总能创造出别样的风味。三、豚骨拉面，这款豚骨拉面的味道十分正宗，比起在外面餐馆吃的拉面有过之而无不及。一袋里面有汤料包、豚骨肉包、香葱包和面包，自己煮的话还可以来份加料豪华版，加入许多自己喜欢的食材，比如来个诱人的荷包蛋，真是令人食指大动。四、彼得兔茶，这个春季限量版的 Peter Rabbit Tea 包装实在太可爱了，一罐里面有240包茶，可以承包一整年，居家自制健康奶茶就靠它了。五、百香果蜂蜜茶，百香果蜂蜜柚子茶是被种草的最最最多的一款，小伙伴们对它的评价也是极高，很多超市更是一上架就被抢空了。六、麻吉冰淇淋，夏天必吃的冰品怎么能少得了 Mochi， 软弱的皮里包着香甜浓郁冰凉可口的馅儿，咬一口超满足，简直幸福感爆棚。一盒里面有3种口味，每个口味有6颗 Mochi。 七、珍珠奶茶凤梨酥，凤梨酥的口感和香味配着奶茶珍珠味的夹心，这个搭配竟然意外好吃。 Costco 真是个神奇的地方，什么口味都能被挖掘到，喜欢尝新的小伙伴们可以试试这个。一盒里面2层，每层有8包，一盒就16包，只需要5刀多点。八、米布丁， Costco 这款米布丁也是十分受欢迎的低卡美食，细腻又带一点糯糯的口感，还能吃到大颗的米粒，超级满足。它的味道香甜，但也不会让人觉得腻，小小一碗适合下午饿的时候来解解馋，夏天吃之前一定记得冰镇一下，保证爽口。九、魔芋面，它的口感比较轻盈，不大像传统的面条，但比魔芋丝的口感好，吃法非常多样，汤煮、煎炒、冷汁都适合，随便把面条煮一煮，再搭配自己喜欢的酱料就会很好吃了。关键是面条热量低，吃起来真的毫无负罪感，强烈推荐减脂期的小伙伴们快去尝试一下，解锁更多做法。十、人参鸡汤，韩国的人参鸡汤最是有名，这款炖烂入味的整只雏鸡搭配人参米汤，拆包加热就能上桌，也可以做汤底，方便又正式。好啦，今日份的 Costco 安利清单就给大家整理到这里，这10款好吃又不用担心发胖的好物，下次逛 Costco 的时候不妨一试。